大家好，我是毛哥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啊。我们现在来到的这个还是罗江县啊，德阳市罗江县。说实话，等下说成绵阳啊，但德阳人民要找我。这个地方感觉是一条古街道那种，前面还有2个塔子啊，在我们走过去确认。上的气坡，我觉得它高头感觉都上不去啊。再问看，确认看。哦，地震过后就上不去了哈。哦，这么的哈，谢谢。可惜这个就上不去啊，上去啊，我们可以上去看哈这个建筑。这个呢，应该能看到罗江县的整个全貌风景。地震前可以上去，地震过后还没维修，所以说上不去啊。看这个。老板，再问下这个塔叫啥子塔？双子塔也叫子母塔。双子塔、子母塔。这一个，然后这对面一个，所以叫。子母塔也叫双子塔。哦，子母塔也叫双子塔。哦，谢谢。这个有好多年了？晓得不？地震那年。地震那年修的。地震那年完工的。地震那年完工的哈。哦，要得，谢谢。新建筑。新建筑啊，感觉还有点老嘎。谢谢。这个算不算一个古镇？古街应该算，不算古镇，算古街。这个算不算古街？算吧。这条街感觉上有点那种古代的气息啊，有点古镇的气息。这边主要是一些 KTV 啊、练歌房啊、餐饮啊这种，主要是这种哈。这个房子感觉是有点古代那种感觉。这边这个重庆酸萝卜鱼火锅18块钱一个，鱼菜请吃，哎呀，仅此说，仅此请传，不够再喊。